那国产自主品牌的车型在国内的销量变得越来越好啊，也是越来越得到老百姓们的认可啊。可这势头赶超合资车，我们可以看到指日可待。哈哈，你像这个长城、吉利、比亚迪、奇瑞、长安，是吧？这些自主品牌的一个车型也是深入人心啊，也是走进了广大老百姓们的一个家庭当中，成为了我们的代步工具啊。确确实实国产车它慢慢的变得畅销起来了。那么国产车当中有些车型它的一个口碑不一定是100%的好啊，但是它这个销量却比较好。那么有的人承认说，这个买了这辆车可以说是国产车当中的生锈王啊，国产车当中的垃圾车，而且还被人津津乐道到底是哪一款车呢？这款车呢，就是被我们冠以这个豪车销冠王称号的这个吉利帝豪了销量非常好。那么这位车主呢，他是这个张先生。那么近期他发现这个帝豪他买来的时候开得挺好，但是没有开多久就发现底盘出现了生锈的情况，于是呢就去 4S 店进行了这个做保养做这个除锈的工作。但是没有过多久呢，其他地方又开始出现生锈的情况，这就让张先生感到非常的担心和生气了，会不会开着车速快了，半路就出了故障甚至再快一点再严重一点，车子会不会断成2截？哎呦，真的是想都不敢想还有一点呢，就是车速如果说开得快了之后呢，它的这个中控台呢就会出现异响，也就是当车速达到80公里之后整个中控台就莫名其妙就出现异响。检查完之后呢，发现没有什么问题这句话就是应了一句话相比于之前早一些的国产车它就是娘胎里面带的一些莫名其妙的异响，也查不出来原因，它就有这就让有些车主们就是最早的时候对国产车没有什么信心，感觉到不好就是生锈异响油耗高是最早的时候国产车普遍出来的一个通病，而且外观还不好看。那么相反来说，很多人就反映这个吉利帝豪的这个发动机变速箱这个动静是比较大的，感觉自己好像在开拖拉机一样当然也有一些网友说是发表各种言论，还有说这个我的帝豪怎么没有出现这个情况我这个开的就非常的好很多人就觉得这款车不错，有的人说好，有的人说坏当然帝豪这一款车我身边的朋友也有人在开，而且呢现在帝豪已经出到的第4代整体的外观形象这个气质感觉上好像就是一个豪车的一个感觉但是第4代的一个帝豪能够做到第4代真的是非常的一个难得而且这个帝豪的一个整体的一个品质我们在各大网站也好或者论坛上也好，对它这个评价还是不错的不知道这位张先生开的是第几代帝豪最早的时候可能会出现这个情况，但是现在的国产车只能说越做越好毕竟呢大众的眼光都是雪亮的，真的不行的话，这个帝豪它也不可能会做到第4代您觉得呢？